淡水轻轨捷运施工进度达到30%，从红树林捷运站到淡海新市镇路线，沿着目前的台二线行驶。不过，在轻轨捷运路线经过邓公里连接树心里的这一座国泰桥，却因为桥梁高度太低，决定要将国泰桥进行抬高工程。而新北市轻工处表示，在抬高之后，也会将国泰桥一并拓宽。而对于抬高后的国泰桥，将会有新的引道，因此轻工处日前也针对这个引道所使用到的土地进行土地征收公听会。对，我们会把原桥拆除了，那会以做一个更宽更大的桥台，从上面的地方再跨越。那改建时候的通行是不会妨碍到地区居民的使用了。那旁边的住户，基本上这个案子地上物的拆除，以目前的结果看来应该是没有。那我们会尽量考量到临近住户的使用道路权益，尽量让大家能够维持既有的通行。国泰桥目前高度4.3公尺，未来将会再抬高5公尺，而桥梁将拓宽12公尺，将会有桥梁引道的延伸。因此，引道占用到私人土地，地主将近有30位，有400平方公尺的土地都会进行征收。主要是让民众了解到目前的这个计划，我们预定的推动时程啊。那因为我们这个也是配合捷运局一起在做这个土地取得，那重点还是看淡海轻轨什么时候能够完成啊。所以我们是越早交付土地，对捷运轻轨的建设会有更充裕的期程可以去掌握。地主目前有不到30位，那我们所取得的土地面积应该在400平方公尺左右，那完全都是桥两侧的引道。新北市轻工处表示，目前国泰桥的抬高工程未来还是会由新北市捷运局来施作，而期程还是得看土地征收的进度，若顺利的话，今年就可以完成土地征收，以便未来桥梁抬高工程。不过在公听会上，许多市议员以及里长也都到场参与，地方里长也希望在桥梁抬高之后，不希望影响到两边居民的通行。虽然在施工的时候会有桥梁变道，但施工期间也让在地居民相当担心，而里长也希望能够将周边的水沟设施一并改善。记者许端义淡水采访报道。